因为刚刚我们讲到的就是环境的因素嘛，所以下面，我想我们要开始进入一些治疗的观念哈，还有一些预防的策略了。那这是我要想强调的，就是其实环境的因素真的很重要，就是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个真的是一个人像人间仙境的地方，就是既原始可是又很舒服的一个地方哈。那可是这是现代文明人所会制造的一个环境哈，那我想这也是在场许多，我刚才知道这里有很多高手哈，原来 Mesh 的先生也是为幽门螺旋杆菌的高手，我想还有其他的高手在。那环境的因素就是大家现在要努力克服，这也是在场许多普门伙伴现在我们在努力的做这些环境的净化嘛。那可是最近这个福岛的这个核灾哈，看起来又让大家雪上加霜。那我用这张图，这是一个双头鱼，那这还是软的状况哈。那这是最近新闻很大的，就是塑化剂啊，那个起云剂哈，这一类的哈，这一类的东西就是这所谓的添加物所制造的结果了。那不论是垃圾也好，辐射也好哈，就是让我们刚刚这种环境多了很多我们不需要的东西。那最不需要的，也最不想直接累积在人类身上的，就是这种环境荷尔蒙哈。那这种环境荷尔蒙就会造成发育上的一些异常，这是我们现在环境所面临的许多的问题。好，所以下面要先介绍为什么会讲到肥胖哈。我们以前对肥胖的认知就是胖而已嘛，那老人家还觉得胖胖的比较有福气，但是我们现在知道哈，胖在这里面有些问题是跟刚刚环境一样哈，这里面环境所累积的东西很容易也在我们的这些脂肪细胞里面累积下来，啊，这是一个油性的环境。那这个黄黄的就是油哈，这是油。那这是细胞本身的结构。那脂肪细胞就会存在许多我们不愿意胖的地方，比方说那个掰掰袖啊，还是自己的肚子啊，等等的。那就像这个图一样哈，你看这位小姐，她真的是非常标准的梨形的身材，那是正常人的身材哦。那问题在哪里？问题在现在我们发现许多癌症所调节生长的，就是恶性的那些生长因子也好，或者是让它增长很快的因子也好，这些都可以存在这个脂肪细胞里面。那甚至是我们国人也比较有问题的，就是乳癌哈，我们很多女性荷尔蒙也存在这里面，所以女性荷尔蒙也会借由这样的身体的比方说我们停经了，那在停经之后没有那个女性素的存在了，可是我们的脂肪细胞仍然能够利用这里面积聚的许多荷尔蒙，加上我们摄取的许多油脂，把这些荷尔蒙再度运送到肿瘤的地方去促进肿瘤生长。好，这就是肥胖其中一个跟癌症很相关度很高的关系。那这里面我们没有跟刚一样没有结论，就是肥胖的人是可能是只能说可能是比较容易得癌症的，但是并不是绝对的，所以这里面我们仅知是跟细胞层次的一些调节因子有关系。好，那刚刚我们提到手机是不是会致癌，那这个问题已经吵了快20年了吧。那有科学家就真的在这10年中做了一些观察，他把这用手机10年以上的人的资料收集起来。那如果我没记错的话，这原始的 paper 是那个增加了脑瘤，而且增加了0.几%啊，但是因为那个比例相当悬殊，就是用手机在一定时间以下的跟一定时间以上的人得到脑瘤的机会是比较多的。那这个脑瘤是听神经瘤为主，它是一种脑的胶质细胞瘤，其实这个在我们日常遇到的脑癌里面很少见啊，很少见。那治疗也有点困难，是因为脑癌本身就难治疗，因为我们要把脑打开去把瘤挖掉，又要保留正常的脑袋，那它的位置就是在我们听神经这些布满的硬骨头的里面，然后冒出来的东西，也就是说你就每天拿个微波炉在耳边这样子，那微波就会每天帮我们输送很多辐射性进去，那我们就会在这边产生听神经瘤，那这就是这里所谓的脑瘤。那这个几率他说增加一倍了，但是那个一倍其实是0.几%的差异，所以呢
国际那个 WHO 哈，这个全球卫生组织，他就说这个是跟 DDT 跟重金属的铅是同等级的致癌物，啊，那它是在分级在2B，2B 大概就是专家信效度之下一点点的程度了，也就是说大概大家可能有一半以上的专家会觉得这就是致癌物。好，那如果大家有收过 email 的话，有人做一个，我不晓得是真的还是假的，他把三只手机不断的在通话状态，就夹着一颗鸡蛋，最后那颗鸡蛋就煮熟了嘛。不过那个时间是让他开超过一天的。好，所以如果小孩子很爱用手机聊天的，记得就是帮他装个耳机啊，拉长一点，只好这样子。好，那手机会致癌目前是确定的，但是它致癌的风险有没有那么高，有没有大家担心的那么高，可能又跟刚刚一样，又是数据上的操弄啊。但是这个操弄告诉我们就是一个警讯，我们还是不要过度依赖这些啊现代科技的尖端的东西。好好，那下面我们要讲的就是癌症要进入治疗的部分了。我们要讲癌症的治疗之前啊，一定要有一个正确的诊断。那有正确的诊断之外，还有正确的级别，也就是要做一个正确的分期哈。那一般癌症就分一到四期啦。那有一些特殊癌症它不是分一到四期，我们就姑且不谈，简单的讲就一到四期。所以在知道诊断跟这个分期的前提之下呢，我们要做很多检查，就是影像的检查，包含电脑断层、核磁共振、正子或者是核子医学的检查啊。那其次呢，可能需要接受手术，或小一点可能做个切片啊。这切片得到的答案呢，经过病理医师的化验之后，我们才能诊断确定说这是一个恶性的细胞啊，这是一个不好的东西啊，不是我们一般的良性的肿瘤。良性的肿瘤我们可以等，可以放着，但是如果是恶性的东西，就一定要马上处理。好，那所以前面有一个得到正确的资讯之后，就有一个个别的需要比较针对个人去设计的一个治疗计划，这是治疗上面应该有的大概一个基本的架构跟观念哦。好，所以目前并没有任何的医学证据说我去开刀或者是甚至我去做穿刺切片会导致癌细胞的扩散，事实上没有，事实上没有这样的证据。那可是我们要讲哈，有没有个案？我有遇到个案，就是从这边抽一针之后，结果那个癌细胞就真的从那边长出来，不是没遇到，但是都是个案哈。所以如果要套进去逻辑里面去分析说这样会不会导致癌细胞的扩散，那根据我们现在对癌症的了解是它要扩散早就跑出去了，就是我们讲那个十的四次方、十的五次方的程度，它就有能力跑出去了。那再其次是在这里的细胞也要够恶性，要够厉害，它非常的恶，它才有办法在原地你马上一穿刺它就跑出来。好，所以这也是一切都是命啊。头颈部的80%哦，好，对，谢谢你问这个，讲这个很重要的资讯是，如果是头颈癌的淋巴结，不要切片，但是头颈癌的原发部位还是要切片，就是头颈癌的淋巴结，它的转移的部位不要去做切片。好，哦，所以我如果摸到淋巴肿大，结果是喉癌、口腔癌或其他的头颈的癌症的话，不要去做切片，因为这个确实有数据显示说它会让它的预后变差，死亡率增加，但是原因不清楚，就是原因并不是很了解了。那有人是这样讲，就是说因为我们的脖子，你看我们人脖子有这么多重要的结构，就像我们刚刚讲那个基底膜啊，或各项的防御一定比其他地方强，所以你去破坏了那个结构，就提供了它更好的那个机会。那当然这是个人的见解了哈，那参考就好了。但是还是要强调，任何癌症都还是要接受切片，但是头颈癌的脖子不要去乱切，不要去扎那一针。但是这个切片是指手术的切片。那有时候我们会有医师说，那你如果不手术，我抽一点细胞来看看。那这个不是我们讲的所谓的切片，因为那个细胞学只有几颗，其实不是证据很充足，要做判断也不够，不够好。所以如果他说的是细针抽吸，也许还可以。
否则的话，现在所有的切片都是一样是用针去做穿刺，但是那个针就外观看起来有的像可能像这一只这么粗，但是它的针就是细长比较粗一点的钻进去啊、哦，不是这么粗的针的、啊、哈，不要吓到，我的意思是像电线，像那个电线吧哈，大概像那个电线的粗细的那样的针，你看那个针跟你平常抽血的针的粗细就有差，那个得到的细胞量才够。好，所以前提是不要没有切片就贸然治疗，因为有时候会倒霉遇到不好的，就是我们有遇过年轻人的脑瘤，大家会觉得这再稀松平常不过了，可是他没有告诉你他是个同性恋，他是个艾滋病患者，结果他是脑部长的寄生虫，他不是长脑瘤。那当我们给他做放射之后，那个脑子里面的寄生虫无法无天的开始在脑子到处乱跑了，所以没有切片的诊断其实不太可靠。好，那刚刚有讲，我们刚刚不是讲到很多诊断工具吗？诊断工具有电脑断层，有核磁共振，然后现在又有最高级的是正直扫描。好，那正直扫描是号称只要一公分左右，或者是0.6公分以上有活动性的癌细胞，我都可以找得到。那电脑断层跟核磁共振大约就只能诊断一公分大的肿瘤，这是临床目前影像学上面的极限。那所以这时候就会想说，那我怎么样我都要做正直扫描，好，这样才能保证我的诊断是对的。可是事实上正直扫描也有错的时候，而且有时候还错得很离谱。好，所以怎么样选择一个合适的检查是由医师给您的建议，他什么地方要看什么东西，他有他适合的一个方式，有时候是断层扫描比较好，有时候是核磁共振比较好。好，所以医师有这个义务要告诉每一个病人说你做什么检查比较恰当。好，那只是说台湾的医疗就是比较讲求效率，所以沟通的时间比较少。那但是我想大部分，我相信90%以上的医师不会去故意选择一个不好的影像检查来搬石头砸自己的脚。好，那最重要的是提醒大家是可以寻求第二意见，千万不要不好意思。尤其台湾人很注重人情味，对不对？你跟了第一位医师，然后他帮你做了很多检查，到最后你就跟他说，我还想去问问其他家，那没有关系。事实上只要有经验的医师都会很开放的让病人去问他想问的问题，他想问的其他医师，因为对，这也代表着他的医疗是经得起考验的嘛。好，所以这是健康的问题，就不要轻忽。好，但是有时候我们虽然信任这位医师，可是医师的时间很有限啊。我想跟他讨论的细节或者是我的疑虑，其实是蛮个人的问题。我在门诊诊间讲，旁边有护士小姐在，然后我想讲又讲不太出口的时候怎么办？这时候可以跟医师约时间。我想虽然医师很忙，可是如果在遇到一个这样的很重大的状况的时候，大部分的医师啊，我想大部分的医师也都愿意拨一个时间来做一个比较重要的，就是家庭会议或者是病情说明会，来告诉这位新诊断的癌症的个案说啊，我们应该下一步怎么做。好，我大部分都会这样。可是现在啊，现在我们还有别的助手可以帮忙，好像癌症的各管师或者是专科护理师可以协助做一些咨询，先把一些复杂的问题啊先做一些整理，然后留下几个很重要的问题给那个主治医师去做最后的决断，或者是跟病人谈最重要的部分，这样可以增加一些效率啦。所以可以有这样的方式去跟医师谈。好，那我要强调的就是癌症的治疗一定要有一个合理的目标啊，这个合理的目标代表的意义是不要付出无谓的代价去追求那个遥不可及的目标。有时候我们是基于一种心情上的不舍啊，或者是自己的家人或自己的朋友想要给他用最好的医疗，可是最好的医疗有时候不等于是最适合的医疗。就好像说如果有个老奶奶她已经70-80岁了，那她是第四期的癌症，我们大概做的已经是要症状缓解或者是甚至考虑安宁缓和医疗的这样的层次的时候，我们每天医师啊家人去鼓励她说，阿嬷你别惊啦，医生一定给你倒三缸，然后医师只好苦笑说对对对，我们尽量帮忙，那阿嬷就会觉得她有治愈的希望。
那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的治疗万一真的是很配合家属，就是用那个很强的治疗，那这个治疗对阿嬷来讲就是一种灾难，对家属来讲是一种折磨。他看到他头发掉光不算哦，可能很多其他的这种恶心、呕吐、黏膜溃烂或其他东西都来了啊。然后本来还是一个可以来走来走来走去的老人家，结果打了一针之后就从此卧床不起。那这样没有必要，所以为什么要设定一个合理的目标？是当我们有前面的一个正确的诊断跟级别之后，我们要知道的是我的目前的医疗的极限，或者是医师觉得我在这边我能做到的极限是哪一个。所以一般癌症治疗的目标分成四个，第一个就是治愈，就是可以完全的几乎五年内不会复发的，这叫治愈。那第二个就是我们目前比较常遇到的困境是，现在的治疗都是来延长生命，所以延长生命就是来算说你五年内有多少机会会存活，这叫延长生命。那再来比较辛苦的就是，我们除了延长生命可能有一点机会，但是其实大部分的治疗是在让生活品质变好，把症状解决，这是它的第三个目标。那第四个目标就是一来我们就知道是末期，对他来讲并没有太多的机会去延长生命的，所以我们除了症状缓解之外，我们会着重很多心理灵性上面的一些层次的问题。那这上面这四个目标都是该跟医师讨论的，什么情况下我是设定在治愈，什么情况下是延长生命，这样对病人也是公平的，对家属也是公平的，因为这样才能去做合理的规划，说我有多少时间，否则的话他可能不晓得自己的明天不会来，所以永远都期待有明天，这样对他来讲非常不公平。好，那治疗的方式有哪些？我们先把非主流先讲。中医其实也有许多的大陆的医师，中医治疗是成功的。